大家好，我是扫地僧。有些买不起房的人就很喜欢去笑那些买在房价最高点的人，其实这很正常，对吧？但最可悲的是那些买在最高点的人，居然会听信那些买不起房的人的意见，在经济最差、房价回调的时候把房子给卖了。这世界并不是说你买得起房，你就是投资人，你可能也只是一个买得起房的穷人。其实所有的交易买卖都是一场游戏。假设这世界有5个人，游戏的规则特别简单，就是猜硬币的正反面，每个人拿出10块美金，猜错的话，你的10块就没了。如果猜对的话，那么猜对的人就可以平分其他人的钱。此刻你突然发现了一个非常有趣的事情，其他的4个人总是喜欢保持意见一致，这帮人被称为羊群，他们喜欢一致地认为这硬币是正面或者是反面。于是呢，你就采用一个最简单的策略，你反着来，他们4个说反面呢，你就说正面。那现在让我们算一下收益，如果你猜错了，你损失了多少钱？损失10块，对吧？但是如果你猜对了呢，那你就可以拿到40块，因为这是桌上全部的钱，你的收益率是400%啊。而其他人呢，如果他猜错了，同样也是损失了10块钱，但是如果猜对了，每个人也只能拿到12.5块，因为有4个人要平分这50块的收益，所以他的收益只有25%。这么看来，只要你简单的和大部分的人保持对立，那么你的投资收益率就是比别人多16倍。其实所有在创业、投资甚至在政坛真正有结果的人，他们都会告诉你这财富的秘密。我们永远跟穷人和羊群唱反调，绝大多数的人买房、炒股、炒币都没有自己的策略，他们最喜欢看别人的观点，别人说这个股票好，应该要买，他就去买；别人说这个股票不行，要割，那他也割。他总是想和大多数的人保持一致，这就是羊群效应。先不说房价以后会涨还是会跌，一个人的脑子里面装的是穷人的思想，选择跟羊群为伍，就算房价股价上涨，他也会有亏钱的方法。而我们投资人一开始的时候，对的，资金未必买得起房，但我们却有办法在资金不够的情况下买到第一套房子，然后让这套房子帮我们生出更多的房子。而最重要的是，我们做任何的投资，在投钱进去之前呢，就已经有一个计划，无论房价是涨还是跌，我们都只会跟着我们的计划去执行，因为我们的计划早就已经算好了，房价上涨的时候我们怎么办，房价下跌回调的话又怎么办，我们不会受到任何的影响，在房价下跌的时候也能够赚钱。只会打顺风局的，不会打逆风局的人呢，他们一辈子都无法成为高手。而今天这部影片，我就是要告诉你我投资房地产的策略。如果你愿意跟我们为伍，你可以点赞去接受我对你财富自由的祝福。而如果你想要先解决老板、投资家、有钱人这件事，你可以跟其他40多万兄弟姐妹一样，免费的订阅我的频道，然后开启你的小铃铛。好了，第一件事，没钱的话怎么买房？记着，就算我们现在有100万美金，但我们买100万美金的房子，我们永远也不会全款的去买。我们买房的话，就一定要贷款，不然就不买了。先声明一下，有些人以为我接了什么房地产商或者是银行的业配，其实我一点业配都没有接啊。我的初心只是，学校没有人教你创业，没有人教你投资，那我来。很多人都被身边的噪音洗脑了，认为房价太贵，一套2000万台币的房子，你这辈子不吃不喝，还要年年加薪，也未必有机会买得起。对啊，我算你有80岁的命，才可能赚到2000万台币。但历史告诉我们，等到你80岁的时候，这套房子已经不是2000万了，可能是1个亿、3个亿，对吧？那么如果你这么算的话，你当然买不起啊。但我告诉你，就算是一个普通人，银行也很愿意把钱借给你，现在去买房子。也就是说，2000万的房子，银行会先帮你付80%的钱，你只需要先付20%的首付，也就是400万台币左右。银行也会答应让你30年慢慢的还，也就是说，你现在只需要先付400万，就可以马上拥有一套2000万的房子，对吧？你再换个思维，你现在就可以用这套2000万的房子去赚钱了。那我们投资人就会算一笔账，大家注意的听，很重要啊！你想要成为一个专业的投资人，你就要懂得算账，因为只有数字才会告诉你真相。首先，台湾的租金回报率某些地方会高一点，但大概也有2.5%左右。也就是说，2000万的房子你租出去，1年就可以收50万台币回来。
每个月就是4万1的租金，但实际上你付了多少钱呢？才400万。你每年不论房价是涨还是跌，你就收50万，你实际的租金回报率是多少？50万除以400万等于 12.5% 啊，这个能不能听懂？当然我们还要算每个月还给银行的月供，你第一年要还给银行5万7的台币，这个时候你就会很担心，因为就算你把房子租出去，这5万7减去4万1的租金，你每个月还要多付1万6的支出。但很多人不知道的是，你要还给银行的这5万7里面有3万3是你的本金，只有2万4才是你要付给银行的利息。换句话讲，你第一年月供里面有 57% 的钱都是你的本金， 43% 才是你的利息。本金的意思是什么？本金你可以理解为你的收入，当你把房子卖出去的时候，你就可以把这笔本金拿回来，而利息呢，你可以理解为你的支出，是你每个月要付给银行的钱。而更多人不知道的是，你的利息支出是会越供越少，而你的本金收入是会越供越多的。比如说30年的时候，你每个月要还的利息呢，只有1000台币左右，而你的本金就是5万6台币。听到这里，比较聪明的人就会有触觉了。你30年的时候，每个月还的这1000台币的利息呢，已经不是钱了，因为30年的通胀，这1000台币可能相当于现在100-200左右，甚至更少，对吧？所以很多人以为的跟银行借房贷就是房奴，要一辈子替银行打工，其实你是替你自己打工而已。因为你要还给银行的钱呢，实际上有大部分都是你自己的，而且这些钱是你的租金收入，是别人帮你付的。那你可能会问，如果这套房子我不出租，我自己用，那是不是一个负债而不是资产呢？富爸爸穷爸爸告诉我们，负债就是把钱从你钱包掏出去的东西，资产就是把钱送进你钱包里面的东西。那房子自住的话，是不是负债？因为每个月要从钱包里面掏出5万7去还给银行。对的，这30年的房贷里面呢，房子自住是负债。但刚才也说了，你第一年还给银行的 57% 呢，都是你的本金，是你的钱。当30年的时候，有 98% 都是你的本金，是你的钱啊。而30年之后，你不需要再还钱给银行了，因为这套房子已经完全属于你了。这个时候就是你的资产了，你已经完全拥有这套2000万的房子。而我说的这些是假设，如果房价在不涨的情况下，这30年的房贷里面，你自住是负债。但如果房价涨了呢？我自己就没有见过一个投资人会持有一套房子30年。历史告诉我们，房价是可以每5年翻1倍，尤其是我们买在大城市地段非常稀有的房子。换句话讲，我可能只需要投入400万，加上5年的公款。当这个2000万的房子变成4000万的时候，我就直接赚了1000万。1000万除以400多万，我自己实际的投资回报率是超过2倍啊。那这时候房子就算是自住，其实也是我们的资产。尤其是如果你有订阅，一直跟着我，你就会知道很多的财技，为什么我们一买就会赚钱的方法，你根本不需要等5年。而其实这是非常极端的说法了，因为就算你不去买房，你现在去租一套2000万的房子，每个月租金是4万1台币，那你每个月也是要掏4万1出来去解决你租房的问题啊。那这租房也是你的负债啊，但这个4万1你付了之后就不是你的了，就没有了。而且30年之后，这个租金会怎么样呢？每年的租金都是跟着通胀只涨不跌的，但你的薪水却不会跟得上，你租房的压力肯定会比你交房贷的压力更大。所以在我们赚到钱的投资人看来，租房才是真正的房奴，买房还是租房，我相信不需要我多说了。那你可能会说，我连400万都没有啊，而且每个月还要付1万6的月供，你可能会承担不起。那你找个女儿跟你一起付嘛，实在不行就找父母一起啊。这个是一笔家族的投资，是可以改变你整个家族的命运的，有什么可耻的？而身为一个男人，为什么你连一个首付都掏不出来呢？就是因为你根本不可能存到钱。为什么大部分人觉得自己活得像一个奴隶？因为你每天醒来去上班，你是替我们做生意的老板赚钱的，你赚到的每一分钱其实都是我们的，而我们给到你的薪水，说句不好听的，我们养一条狗的钱都比你的薪水多。而你每个月有1半的薪水就已经用在房租里面了，你连跟一个女生去约会，先不说你都不敢去一些比较高级的餐厅，
更不可能说送一些包包和衣服给女生了。你自己打扮一下，买一些有档次一点的衣服，去一下旅行，或者是消费高一点的活动，去包装一下你的 IG， 你都舍不得，就是因为你没有自己的事业。很多人告诉你创业很难，告诉你互联网的生意要有很高的技术才能做，但告诉你的这些人自己成功了吗？你自己真的接触过了吗？我告诉你，在互联网上，我们可以利用它免费并且比病毒更可怕的传染特性，来建立起我们每年赚7位数的个人品牌。我说的是美金，就是我们的钱还来不及被通胀吞噬，就已经可以存款的去买房了。而且一旦建立起来以后，所有的收入都是躺着收钱的被动收入。这不是什么柬埔寨或者是不合法的行业，实际上呢，这是一套让客户追着我们跑的营销手段，只是我们抓住了移动互联网的趋势。如果你对这套商业机密有兴趣的话，我把它记录在一个课程里面，你可以在影片描述上的第一条链接报名。好消息是，现在是免费的，你还有机会成为我的弟子，让我手把手的带着你。而坏消息是，这课程12月就要被我们团队下架，或者是开始收费了，千万不要听完就算了。我告诉你，全款买房是对经济学的无知。很多人从小，无论是老师或者是父母，都告诉他们白捡的便宜不能要。但你知道吗？银行借钱给你，其实它是亏的。那些不贷款的人以为银行那些资本家设置一个房贷，就是为了让他们成为房奴，让他们一辈子为这些资本家打工。其实不是这样的。你会发现，就算美国今年升了这么多次利息，他们的房贷利率也才7%，但他现在公布出来的通胀数据都7.7%了，最高的时候达到9%以上。也就是说，今天我问你借100块，明年因为通胀要109块才可以买到去年100块同等价值的东西，所以按道理你现在也要还我109块以上。但是银行告诉你只需要还他107块，实际的通胀更夸张。你不懂的，你去美国吃的饭就知道了，你就会发现2年前你去吃的饭，对比现在吃的饭，你多花了多少钱，对吧？也就是说，从购买力的角度来讲，银行借给你的钱越多呢，它亏的就越多。先不说台湾、香港还有中国内地的房贷利率，也才只有1.8%、2.8%，还有5%左右。银行借钱给你，几乎就跟白送一样。那银行为什么愿意给你这么低的利息去买房呢？因为房子是个优质的资产，你只有通过房子才能拿到这么低的利息啊。贷款是一个资产的照妖镜。好不好？你就看贷款的利息，看看贷款的额度，你就知道了。你今天拿着1000万的股票、黄金、比特币去银行抵押，你会发现你能借到的钱呢，真的是少得可怜，而且你也要还给银行的利率更是高到你不能接受。这代表什么？代表股票在银行家的眼里是不可靠的，而一个普通的素人居然只需要随随便便的走进银行，说他借钱的目的呢是买房。银行就愿意先帮他把那套房子的8%、90%的钱给付了。也就是说，任何人能跟银行一起做生意，杠杆银行的钱帮自己赚钱的唯一方法就是借钱买房。而第二件事就是可以降低我们的容错率。假设你跟我在互联网创业，你手里有300万美金，如果你全款买一套房子，那你就1分钱不剩了。而我的做法是，首付500万美金就可以通过杠杆去买200万的房子。我会拿200万出来买4套，一套用自己的名字去买，其他的用我家人的名字去买。我自己手上还有100万美金的流动资金，可以随时的调用。这100万我自己做生意也好，现在升息，我拿去做其他的投资避险也好，就算很夸张的讲，房价完全的崩盘了，我这100万拿去还5年的房贷都是游刃有余的。只要我有钱还给银行，我就不怕你崩盘。因为就算97年和08年的金融危机，房价也不是完全崩盘，而且1-2年就涨回来了，涨得比以前任何一个时期还要高啊！这个大局观的心态，大家可以看我上一部影片。而就算我这100万美金放在银行里面不动，我自己也是非常安心的。有时候不开心了，就打开银行看看这串7位数的数字，对吧？换句话来讲，贷款可以让我们有一个向下兼容的权利。主动权在我们手里，我们可以随时支配这100万的资金，困难的时候可以周转，遇到问题的时候可以应急，就算你用不到，也可以提前的还款。可一旦你把它全部放在房子里面，就等于锁住了，你要再贷款出来就没有那么容易了，你没有一个给资金容错机会。记者李嘉诚也说了，一家公司倒闭不是因为亏损，而是因为资金链断了。
我们每个人都是一家独立的公司，你要真的急需要用钱的时候呢，如果你没有现金流，你就得把房子给折价卖出去，你说你亏不亏啊？而刚才也说了，我们可以把房子租出去，这是防止我们断供的第一个安全网。而现在100万流动资金呢，就是第二个安全网，我们完全轮不到提前去还款，但我们相同的资金可以多买几套房子，而且还可以多留100万在手里，随时想用随时就用，不好吗？而第三，负债去买资产，就可以跟大趋势作对。大趋势是什么啊？通胀啊，是钱越来越不值钱了，是人类的价格、资产的价格不停的涨啊。你要是做生意的，你就会感受到原材料的价格都在涨；你要是上班打工的，你就会感受到菜市场的价格都在涨。但通胀它有一个好处，它就会减轻负债啊，就是你从银行借了200万美金出来，你到时候是不需要还200万的，按照折现率算一下，可能只需要还100万。这100万是银行帮你买了单的，他们的购买力缩水了。很多人就喜欢盯着数字，感觉连本带息好多钱啊，那这些都是错觉。你换成猪肉不就好理解了吗？1950年15美金等于135斤的猪肉，1990年15美金等于21斤的猪肉，2022年15美金等于2斤的猪肉。我们换了一个参照物，你就会明白，其实我们可以借100斤猪肉出来，30年之后只还20斤，这样我们就赚了80斤，自己留着吃，是不是很好吃呢？就是这个道理。数字本身是毫无价值的，你要看到的是数字背后对应的购买力才有价值啊！而且从时间上来说，越往后对贷款人就越有利，因为随着时间的推移呢，房价会稳步的上升，你的薪水也会稳步的上升。这样的话，你的还款压力就会越来越小，小到可以忽略不计。但是你一全款，就等于你把这些优惠全部都扔了。当然，利率的高低也是会影响你月供的多少，就好像现在美国升息，而我上部影片也说了，升息的时候房价下跌回调，我们如何买房才可以一买就赚呢？但如果你还是想不通，我再举一个例子，就是说你要做一个买卖苹果的生意，你苹果的进货成本有可能是4块，有可能是5块，有可能是6块，但是你心里面很清楚，你这苹果有一天一定是15块卖出去的。那这时候你纠结的点到底是进货成本的高低呢，还是说尽可能多的买入苹果呢？房地产投资也一样，你的利率就是你进货成本，你每年房子的增值呢，就是你卖苹果的利润。既然历史告诉我们，每年平均房地产投资的收益是15%，我说的是整体。如果你跟着我频道去学，去买到更多优质的房子，你的回报更不止啊。也就是说，我们的成本只需要控制在一个合理的成本线以内。比如说卖15块，我成本是7块，那我们也赚1倍。而现在房贷利率在亚洲7%也不到，台湾才1.8%，但我们的收益却是15%啊。那这时候我们是不是所有的资金、所有的钱都要，是不是尽可能的融到钱去购入苹果，而不是去纠结这利率高了还是低了呢？而且你房子租出去，这成本还是别人替你付的，而且成本是越付越少的，就算你20年才翻1倍，你都是不赔钱的。很多人平时买个衣服，满100美金就减20美金，算得比谁都清楚，但买个房子居然是稀里糊涂的，怕这个怕那个的，那是因为他们没有把账算清楚，算清楚有什么好怕的，对吧？而第四，你放弃了更好的居住环境，300美金当然可以全款买一套房子，但这是最好的选择吗？为什么不能贷款去买再大一点的房子呢？为什么我不能杠杆去买一栋别墅，让我整个家族的人世世代代的都住在里面呢？我可以让客厅大几倍，房间多几个，让孩子多一个滑梯，还有多请几个保姆。当然我自己的话，更希望多买几套房子租出去，其中一套就给父母住，因为婆媳住在一起难免会有摩擦，夫妻想亲热一下都找不到地方。你给父母买一套房子，就住在你旁边，他们方便了，你们夫妻也方便了，还可以避免很多生活的问题，干嘛非要挤在一起住呢？对吧？听到这里，可能有些人会说，买房并不是我人生唯一的选择。那我们就来看看，除了买房以外，你的人生还有其他的选项吗？第一，如果有一天你不想要打工了，那你可能会去创业或者开个店，然后你大概几率会踩到几个创业的坑，比如说咖啡店、花店、烘焙店、民宿、火锅店。通常的方式是这样的，你先把一个大摊子支出来，开一家门店，
或者是开一家公司，租一家高大上的办公室，然后员工呢招起来是威风八面的，然后呢就挂了。再然后说不定你就要回家卖房，继续的创业，一个错误去拯救另外一个错误，结果就是换了一个更加严重的错误。记住我的一句话，恒古不变败家的第一名呢，就是把你父母给你的房子卖了，然后去创业。你拿一个确定的结果去博取一个不确定的答案，丢了一个西瓜，连芝麻都捡不到。创业真正的目的是干嘛呢？我创业唯一的目的就是给买房做现金流的支撑，而不是把房子卖掉去创业的，这是本末倒置的做法。而且如果创业要用到钱，那你这个就不叫创业，叫投资，加上替自己打工。富爸爸穷爸爸有4个财富的象限，第一是员工，第二是自雇人士。你花钱去创业，你最多只是一个自雇人士，而且风险是最大的。比如说你去开一家餐厅，那么你只是干了别人也会干的事，只不过干这件事有门槛，就是启动资金罢了。那你只会又辛苦又赚不到什么钱。而真正的创业是白手起家的，是零成本的。我们赚钱是靠脑子的，我们思考的是怎么能够在全世界人流最多的地方把人聚起来，就让他们成为我们的客户。而这件事你知道吗？很多几岁的小朋友已经做到了，并且身价已经过亿了。我说的也是美金啊，他们靠的就是在 YouTube 这个平台。大部分的人都喜欢活在 YouTube 这个虚拟的世界里面。而这些小朋友只需要把自己打游戏、玩玩具的兴趣拍成影片，就为他们带来源源不绝的被动收入。而为什么这是我们普通人想要买多套房子的垫脚石呢？因为我们只需要懂得如何把这些流量转化为现金，那这个就是一个完美的生意。而如果你从未接触过创业、自媒体，你不是说因为身边的那些没有结果的人告诉你很困难，你就不去尝试了，而是说你需要一个真正有结果的师傅，他带着你没有什么成本的去创业，因为人生的机会可能只有一次。我们做的是一件风险很低的创业，就算你失败了，你不会说什么都没有。就算你拿了自媒体的技能出去找工作，比如说营销、SEO、引流、演讲、市场调研等等，你的月薪都可能比普通上班族高几倍，因为这些都是目前最稀缺的技能。而如果你像我们其他的弟子一样成功了，你就有机会建立起一个年赚7位数美金的自动赚钱品牌。而整件事是可以非常科学的，意思就是如果我把所有你要学的，包括怎么剪辑、设计、做什么内容、怎么做等等，还有我在互联网创业的道语术，都总结为一个像麦当劳一样的系统，让你直接拿去复制我的快餐模式，融会贯通的变通在自己的生意上面。而我把整套系统呢都放在创业商学院里面，永久的带着你去创业。你只需要花8年左右把这套系统做起来，只要每次有人看你的影片，就算你在睡觉，你也会拥有源源不绝的备用收入。你一夜之间呢就改变了命运。而在提升你创业素质方面呢，你现在加入的话，我还会私人送赠财富自由品书会永久汇集，你可以不需要再看书了，你直接就听我们团队为你拆解100本书的精华思维，去听我不定期更新关于低黄数和销售的财富自由课程。另外，近朱者赤，近墨者黑，我们有一个几千人的同学精英群组，大家都可以在里面分享各行各业赚钱的第一手资讯和资源，他们可能会成为你的合伙人，甚至是灵魂伴侣。那么好消息是，现在加入还会有前期非常大的优惠，而坏消息是，这个优惠快要被我们团队取消了，因为我们只会随着内容的更新而不断涨价，所以有兴趣成为我弟子的，一定要赶快在影片描述上的链接加入啊。而第二种情况，有些同学可能说我不买房，但是我非常擅长理财。我之前的影片已经说了，理财的本质就是一场骗局，所有的财富大师呢都会给你一个表格，让你清楚的列出自己所有的资产，什么房产啊、股票啊、债券啊、存款啊，然后给你讲复利的威力。复利是被誉为世界上的第8奇迹，据说还是爱因斯坦说的。复利承诺你什么呢？你只需要有非常小的本金，比如说每个月存500美金，经过漫长的时间，比如说30年或者是40年，最终呢你是可以成长为一笔巨大财富的。所以普通人也可以成为千万富翁，但是你何曾见过你身边的普通人通过理财、通过复利从一穷二白变成千万富翁、亿万富翁呢？你们扪心自问，我们用事实说话有吗？没有吧，对吧？为什么呢？因为这里面有一个非常致命的逻辑，通货膨胀也是有复利的，一切不讲通胀的理财都是耍流氓。有兴趣的可以看我之前的影片。而第3，炒币、炒外汇或者是炒股，
这其实就不用多说了，我在8个月前做了一部影片，说比特币有机会从当时最高6万多美金跌到1万9，教大家去做空投机，还有7个月前教大家做空日元去投机，再告诉大家股票已经到了熊市的阶段。那么有听我照做兄弟姐妹，现在会回来报喜和感激我，这些都是有影片作证的。但是也有很多人没听过我的影片，甚至故意跟我唱反调，他们认为股票、比特币这些做长期投资就是可以发财的。我说了，这些投资品本质上只是纸面资产，没有实际的价值，是可以通过炒卖来赚差价，很快赚到钱就跑的，这个叫做投机。但这需要技术，新手的话可能要多看我的影片。而我观察身边的人呢，过去20年透过投资股票赚钱的新手和通过买房赔钱的新手是一样的，是非常罕见的。股市和楼市最大区别就是什么呢？股市是让你明明白白的赔本的，而楼市是让你糊里糊涂的赚钱的，这点大家都应该理解。只是大部分的人都只能买得起股票，他们也买了股票，所以你告诉他们股票不可靠，他们就会反对你。人嘛，总会认为自己是对的，有这种心理是很正常的。但当你吃过亏之后，你就应该醒过来，你会发现，因为买房本身就有资金的门槛和魄力的门槛，这已经把90%的羊群排除在外了。所以你会发现，房价下跌回调的程度远比股价下跌的程度小很多，就是因为大部分买得起房的人不会因为一些买不起房的羊群说房价要崩盘了，他们就很恐惧的卖房。而且在整个房地产的市场是没有庄家操盘的，如果说唯一的庄家就是政府，而每个人的政府最怕看到的不是年轻人买不起房，而是房地产的崩盘了，因为这就意味着会有很大量的失业，他们是不允许在自己的那一个任期里面出现经济的萧条的，这会影响到他们后面的选举。所以你会发现，每次经济最坏的时候，政府就会化身为正义的代表，推出一些政策去刺激经济。每一次有这些动作，每一次房价都涨得我们睡觉闭着眼都会笑出来，听懂了吧？而第4个就是买车，当然买车大部分都是男生买的，这点不是歧视啊，但是男女真的有别。我发现男人天生就爱车，小男孩就比小女孩更喜欢玩具车，小女孩就比小男孩更喜欢一些娃娃啊什么的。当你的家庭有了一点小钱的时候呢，一个男人迟早都是要买一部好车的。但车这东西呢，真的是一个消耗品，落地就打了8折，然后你还要不断的去喂养它，过不了10年呢，这车就报废了。而我们在大城市买的房呢，却可以翻几倍。而第5种情况，你不创业也不炒股，但是你也不买房，然后呢，你那点小钱总是会被别人惦记着，不是被自己的亲友团惦记着呢，就是被你的猪朋狗友惦记着，最后抹不开面子，还是把钱借出去了。借出去的钱呢，就好像肉包子打狗一样，有去无回。你花了钱买了一个仇人，然后就没有然后了。你知道拒绝别人借钱最佳理由是什么吗？就是最近我买了一套房子，穷得很啊，我还反问他借点钱呢。所以排除以上的种种选择，你会发现，如果你有钱，除了买房以外，还有什么保值和增值的渠道呢？欢迎留言告诉我。其实财富自由的轨迹很简单，就是尽快的从员工和自雇人士的现象变成企业家的现象，把赚到的钱拿去投资，尽早尽快的切到投资的象限。人生最可怕的事情就是你努力的爬梯子，爬了好几十年，回过头来一看，我的梯子放错墙了。认认真真的上班，随随便便的买房，是你人生重大的战略错误。你房产投资的收益是百万、千万数量级别的，而你上班的收益呢，是10万到100万数量级别的，这是2个相差10倍的事情。但是你扪心自问，这2件事你花的精力相差是多少倍呢？有多少人是认认真真的上班，认认真真的加班，随随便便的买房呢？这种行为完全就是家庭财务的犯罪。所以不要假装努力，财富不会陪你演戏的。真正努力的人呢，是不上班的。所以那些嘲笑房奴的，你仔细想一想，20年前买了房子的和20年前没有买房子的，到底谁应该嘲笑谁呢？如果你有这个基本的逻辑，你根本就不会整天被所谓的新闻、被所谓的政策吓得要死。你们扪心自问一下，如果你不相信，你就不要买。我也不是说在求着你们去买，你们买不买跟我无所谓的。有些人说我本人买了很多套的房子，说我鼓吹你们买房，就是为了让你们接盘我的房子。这凡是有些脑的人都知道是瞎扯了，
就这么简单。所以我真的是不想再花很长的时间去和一些比较笨的人去辩论房价的涨跌。一个人不买房，就是因为他根本没有任何实事求是的精神，他不承认房价整体的趋势是真的涨的。一个人一旦陷入了心魔，就是他不讲理，他也不讲逻辑，他也不想要承认事实，他只看到他愿意看到的，他愿意相信的，三观不正，所以就活该穷。而我们投资人要做的，就是在买房进场之前算好账，就算房价下跌了，我们也能赚的比别人多。最后我想要强调一下，订阅我的频道兄弟姐妹，我们最低的目标呢，是尽快在大城市里面建仓，实现每年7位数的被动收入，早日达到财富自由。好了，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只要你们能在我今天说的内容里面找到1-2句话是有用的，能够帮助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我就心满意足了。那么接下来的每周四8点30分，我都会继续分享关于成为富人、企业家、投资家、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信息。如果你不想要错过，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然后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我真心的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兄弟姐妹们早日达到财富自由。好了，我们下个礼拜不见不散，拜。